去吧。小楼总，这是哪儿啊？一会儿你就知道了。哦。天气这么冷，还穿这么少。我还记得你说，你最喜欢的就是下雪天看烟花了。那事儿你有误会，你没有打我，而是给我盖了章。啊，我只想要做你的太阳，在你心里留下一束光，当总有一天你定会想完了，我想起来了。做我女朋友吧。